要大声一点，不然因为它配乐很大声，然后你敲我要上。他这样你最后一场都搞完。对啊，就是你中间不是有说要折断，所以最后一场可以把它折断。刚刚没有，要，没事，不要。发变乱掉，所以就多听一点。看起来还好，就是再收一点力量，这样好。然后再慢慢做1222，但是有进步了，都有进步了，然后再让自己。你一点点的话，你那边的在场那个地方，你先等你那里上来，突然间有一个人，哎呦，在那边，然后边昨天那个地方，你之前讲话不会这么的，没有力量，那一段回去下车有点短路，不好意思。那因为有校场，我校场应该是在这边的时候。没关系，稳稳的走就可以了。这样才慢走。语速都可以慢哦，因为昨天你跟你们两个的语速太快。对，可以的，因为昨天的差别就没有这么大。然后当然风采的我自己知道，昨天完全就是他自己的原来的语速。可是他听起来跟他们还是有差别，因为他们讲更快。是因为没有，因为我昨天有问他，因为你们的语速没有拉得满，所以其实他们已经快到我们快观众真的跟不上他们的节奏了。所以如果你们不慢，他们就得更快。那一场戏我们会跟不上，所以你们两个语速真的都要慢。然后一开始你们两个出来的时候，那边就要开始慢了，然后慢的时候声音真的不能收起来，慢，但是声音还是要给出来，要不然会小的有点没力。所以这边的层次要靠你们做出来，就是这个慢，因为罗传玉这边要慢应该很难。他的应该都还是会变快，所以要麻烦你们两位老人家，老人家，然后那个慢速对这样。好，龙这边 OK 了哈，我来传玉，提醒自己什么？慢慢讲。如果于承瑞的语速变得很慢，你会接不上吗？可以的。你就会。没有你讲的慢，我就变。会吗？你们可以试试看。我上次练的时候我讲很慢，然后你讲很慢，他就直接忘记走位，好尴尬。因为那个时候第一次那个走位完，然后隔一天没有开车，我就忘记。好 ，OK。其实我觉得你们现在走位其实还蛮自然，就是走到不同地方，然后再来。走过去的时候，我跟大家看完，他绕到他右边还是站，你都可以，反正我都是要走。他都会走，所以其实都可以。因为我们才知道右边，然后就在旁边。那间就会是。就是如果你站在他这边，他过去就摆头牌，这样很自然的摆头牌，这样，或是你很自然的可以做。所以那个时候他觉得他站得蛮靠两个，然后我向他那个方向就是走一小步，然后绕另一边还要敲他肩。没错，所以这个叫自然走位，就是你发现他在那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自然的变。所以别的我们为什么在空间里面，别人的移动会影响你的移动，就是你会发现他在那的时候，你要去填那个空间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他会在这样，所以也都可以，没有一定的。所以你们当越来越自由之后，这些走位就会比较自然，因为你知道应该怎么走，所以其实都可以的。反正你想要他路，他就会把你拨开，就这样。好，来，出台喽。慢慢说，老人家，你之前那个漂亮的大的对，那个我们都感觉到。然后第一场的时候，那高峰也说我讲快一点。他会在船上那边，因为很紧急，他不知道他讲快。你看哦，对，因为你看老人家很紧张的时候，他
因为他毕竟不是年轻人，没有办法在上面，老人家做不到这个，但是已经没有办法，因为就是已经比较在年纪上面，所以你可以慢慢的，好像是你要刚刚讲出来，都不用太快，你的都不会很慢。然后因为这样可以做出层次，出来咯，因为这样可以做出层次，因为旁边都很快的的时候，但有人其实在已经垫了下面的位置，就会有层次感，所以慢慢的就先自己改的去说就可以这样，还是可以慢慢的。好来，好，对，上一台的。他会问我要出去了，要出去了吧？然后我差点跟他讲错，对，只要要进去跟他讲错，就是。然后怎么就加零？要第一次，这样就一直问我，就是要打开的嘛，还有要帮别人记的那个负责大人，是，所以我不要乱凑台。比如说你考你9笔，还有前面你的那一段因为你没有走这经理没办法，你走了，你有2趟要先走，你有2趟要先走，对，经理才，所以我现在先确定，因为我知道那条，因为它是新的，所以没关系，等一下我稍微一下，因为今天我先确定9笔有没有，最少也来，还有9笔回来，那接下来就是那个海浪的那个地方瓦机，因为有些地方我忘记，然后还有那个方块要换很多，因为要换对，换对地方，对，然后还有那个，我觉得语速可以再慢一点，对，因为昨天有些地方语速太快了，对，还是快。是可怕，观众看了觉得，就跟那个有点危险，所以等一下我们这个地方稍微讲一下，我要把所有的定位定出来，时间点1、2、3、1、2、3、1、2、3下去，因为从头到尾一直追着跑的时候，其实而且这个声音非常大，其实下面听起来很可怕，那个可怕感，没有觉得你们不知道你们在干嘛，你们只知道所以下面的人看的是有点心惊胆跳，这样，所以那个地方可以先往下面，那我们稍微走一下，因为你们不知道在干嘛，精灵就会也乱，因为精灵本来要去到那个定位，但你们没有去到，他们就会也乱，他们不知道他们要退很近，但他们退又很奇怪，所以这些东西要弄清楚，等一下这个地方会怎么想，好，听我讲，好来其他地方。现在是我来更详细的告诉你一些事情的时候了。现在是我之后了。现在这样子知道吗？现在是我该更详细的告诉你一些事情的时候了。好了，下一句。来，帮我把我的法衣。来，帮我把我的法衣脱去。对，其实是呼。来，帮我把我的法衣脱。来，帮我把我的法衣脱去。预先安排好的，预先安排好的，好的。你这个可以，对，你叫他们脱好，这是你的承诺。在船上没有人会位置上。先走，声音先走，然后5楼、4米楼先不要上来，声音先走。再多一点点，因为你是，对，我要这个。好可以再多，因为第一个声音是你，没有其他人。很好，然后慢慢的开。好，这边大概3秒，这边大概3秒，然后你再他们2个都下3秒之后，然后再开始。好，来，海浪先走。好，先
3、4秒好了，然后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。好，来，海浪可以渐渐多，因为他们已经下了，海浪再多，海浪再多。出点力，否则我们就要上陆地了。快点，快点！好，来这边又可以，又可以，海又可以，对，你要听他的台词哦，他空台的时候快给我海浪。喂，兄弟们！来停一下，来停一下，停一下，来四位上去，先上去。来，所有包含9岁的人哦，我们要很知道我们的脚，要是你没有办法知道你的脚，所以请好好走，不要用冲的，至少好好走，确定你是安全，因为连这个都已经开始有点不稳，所以安全为主，就是然后这个楼梯有点，对，连那个楼梯都已经有点可怕了，所以等一下不要那么快，就是好好的走下来，不要用冲的，这样不要用冲，然后随手掌等你们，随手掌等你们，这样 OK 吗？啊？在找好路，不要紧张。但是因为你们看起来脚太急促到，我觉得你们没有办法掌握。没有，我每次在这边都会滑一下。对，所以很可怕。啊，这样比较像船上吗？不是，可是因为你们在演戏，我们这边看的很可怕，是你让观众产生了一种一开始就恐惧的感觉。那个恐惧不是因为你们戏恐惧，怕你们的危险的那个恐惧感，所以这不是要给观众的东西。所以请。你可以小跑步，但所以我说你的意识要在你的脚上。我很快速，但是我知道我的脚在做什么。但是你们是这样，然后每个人都是不能，就是那种没有搞清楚自己很快的拉，所有动作是清清楚楚的。我要这个哦，所以请注意到你的脚。9岁的人也是一样。因为你只知道你失衡，但是你不知道你的脚，所以很大声到我们觉得你们随时可能掉下来，那一种给观众的恐惧感，这是没有必要的。好，来4个，但是不急不徐的知道你踩在哪里，你要走哪里下来。好，来走。喂，兄弟们！对，都可以再慢一些些。这个脚在。这个脚的那个紧张感，不是为了它很快，不是。好，来那个海浪升降知道他们在下来跑的时候，这边都可以再多，都可以勇敢的。如果你很狂风暴雨的时候，你大声，对，再用力一点，就是。打起精神来，出力，我的好兄弟们！动作快，注意船长上升！大风吹吧，只要海面上还有空间，你就尽情的吹吧。水手长，小心啊！船长在哪里？我劳驾你们，请待在下面。老大，船长在哪里？你们扰乱我们的工作，好好待在舱里，别出来！你们这样简直是帮风暴。哎，大哥，别发脾气啊！你叫这海边发脾气吧，这些风浪才管
个老王讲话。谁说这小心啊？船长在哪里？我劳驾你们，请待在下面。老大，船长在哪里？你们扰乱我们的工作，好好待在舱里，别出来，这样才是四方的风暴。就是不要管他们。嗨，大哥，别发脾气呀！你就着海边发脾气吧，这些风啊，还管谁是国王吗？好，那你请记住，你船上载的是什么人？什么人我都不放在心上，我只管我自己。你是堂堂枢密大臣，要是你有本事命令风浪平静下来，让大家都平安。快进舱里等待万一会来的厄运吧。苏利亚，我的好兄弟们！给我走开！脚不要放哦。来，还来，干嘛？一段时间就是太刺激了。我觉得你刚刚那个闪电 OK。有啊，很好，很好啊。闪，让它闪一下，然后雷声响。对对，然后你可以不时的出现。这么刺激，然后增长的点。上面的我们就不要管它，这一场靠氛围取胜的。你要我怕宕机而已。老师，所以有时候它闪电下，我不一定要雷声。可以啊，看你。因为有些时候你要闪电不一定。对，我觉得雷声，然后就自由，然后有的随便，来有的时候一个雷一点点而已，然后有时候突然很大，因为有时候雷很小，所以你这边会多，你这边会多，然后它这边会有时候没有，就闪你的对不对？然后来红凤。来看一下我们的圆，够圆吗？够漂亮吗？还是需要再打开一点点才会练习？我们的鞋子那里可能会踩到。生病的同学就是不舒服的同学，就做你能够做的，其他人会帮你们把其他东西撑起来，就是不用太担心。好，来，双脚先定了。那你自己可以好好的直立的站好，让你们台词里面的天跟地跟我们在一起。好，眼神看下面，好好的看向观众，我们前方的远方。好，等一下小小的退一步，我们进到角色的姿态。3、2、1，稳住，脚步一定要稳住。脚步要稳住，脚步稳住，站稳，站稳。所以你的脚底板一定都会稳稳的贴在这个地面上面，稳稳的让自己站稳。好，来，准备行走。身体中间摇晃晃的，身体在晃。准备给台词，3、2、1，台词给。这么更使我喜悦。这几次只有几次的机会可以让你调整声音，所以尽可能的去慢慢调整声音，因为你刚刚使用了蛮多的时间。来走，脚步，左臂，还有前面拖后上，上面前把空间，前把空间。再一次准备你的声音，3、2、1，声音给。快点！真是有趣的怪物。但愿我母亲使用的剧毒全洒在你们俩身上。这样相貌堂堂的人，一定不会是什么邪恶的人。气候一定是很美好、很温柔、可爱的。我不是斯坦法诺，只是一个被狗追杀的人而已啦。陛下，这场损失你应该要怪你。更详细的告诉你一些事情的时候，陛下，比较不会抖。那你为什么不把电话变成？
然后麻烦你了。造出所以他没有。真的。等下就踩下去。对啊，感觉太危险了。你手要起来。哎，还好大家很轻哎，你们这样真的可以把它搬起来。其实我觉得这公主很快。抓什么？公主抱。闪亮交易完成，白雪公主。你在躺抓什么？她肚子套。公主抱，哎，等一下，不用拍照。公主抱，静雯嘞，静雯嘞。他会打我，等一下他的脖子要住，那我没有，我爸把脊椎折断。他可能在讲到后面，对，我在后面的时候这样子，就多看一下，然后他会再去翻一次，然后就这样，再走过来，可以，好，那轻轻的把它绑。对，可以，我让你偷看，好，等一下去想偷看，好，你爱偷看，哦，你去拿吃的，走过来可以，但是要倒过去过来。那可是很好笑。然后这一趟，对，然后又被拿过去，然后我要去弄一下。讨厌嘛，讨厌放弃，对，发现，好，这趟比较好。对，盖都没有，然后现在我赶紧弄了。那个正背位的工作。哦，结果过去，结果过去之后，因为你在这边是不是放完，你跟我讲那两个字，就是辛苦，好来，辛苦放，辛苦之后去放完了之后是结果过去了，然后在这里讲，是整天讲结果结束的时候过去，拿起来，对，结果拿到，就是拿回来到中间，这工作很讨厌。这个工作既沉重又讨厌，就是很讨厌，所以放，然后然后愣住，然后起来，然后起来，然后对不对？讨厌的时候放，多一次没关系，但是不能少一次。好，我那可爱的姑娘这边讲完。这些小，那条记我记我。新生快乐，然后新生快乐中，新生快乐。然后他就会下来。对，新生快乐，所以在这一段里面有两个方法，好来，整理你的木头，然后不要这个失控的东西，全部，然后来慢慢走过去。这个是走好的下去做好。对，不要太多这个哦，因为只要这个，我们就会觉得你会拐到会跌倒。对，是慢慢的去走，然后要维持平衡。所以我不要再这样子。不要太多失控的东西在里面，全部都是清楚知道的。这个我知道我去那里，我知道我去这里，我知道我要后退，所以不会有那种这种，不会有这个，不要，没有这个，不要这个，不要这种的，这个不要。对，我要去那里，我知道我要去哪里，我知道我要去这。然后那是他还是要大声。那个大声声还是追逐的地方。好来，来是哥那边。好来，这边要听哦。他们一上来叫一声，你们就会有意表什么？对，吓到，往后退一步，往后退，看着他们。然后他们第一个你会上去，对不对？好来，你先不动，先上去，你要对谁？对，最近。好，好来，先给他，然后你们就是顺势跳出去。好来，走，跳去哪？好来，跳去就是下一个位置。因为这里有东西，对不对？这里有东西，所以你们会也许跳到那边，也许跳往那边。你要上去走哪里？好来，那先定位，但是
跳去，那他去哪？跟我说，你不要再上去，对，往那里跳，因为这里有位置就去那里，第二点位置才会跳上去。好了，然后你去哪？所以这样，因为我这样，因为我要带鱼。来，下面的人帮我把华衣拿上来。华衣。先定好位哦。好。到底是掉去哪？好，来，来，沿着第一栋下来，你们先站好，对不对？先后站好的位置，然后对。来，先不要管衣服，等一下再处理。他上来之后，第一声喊完之后往后退，对不对？就是愣住，就是往后的愣住。好来，哇！好，来第二栋，好来，你先走，然后你们。对，你失控了不行，你那里会，因为那个大象会整个把气都吃掉，我不要这个，你要过去，就是真的是跟着脚要被控制的，再次控制对，站定，拜托你站定，再次，就一不站定就会有那个观众会担心的东西出现。好来，所以一个在这边到这边，好了，原本有位置。好来，对，站定，对，抓好，也很好。好来，第二栋是谁？换你吗？你会给谁？你要咬这边，那你们要去哪？那我要去哪？我那时候已经是被叫去当。好，那这样好了，你不要到，因为他们要离开，那你帮我，对，看起来对着他，但是来到这里，第二声来到这里，然后你会跳进来，跳过去都没关系哦。还没走啊，还没走，有2次还是有2次吧，还是3次？3次才走，对不对？1、2，然后3，他们2个一起，然后你们飞走，对不对？好来，第二栋他会来这边，就是也是，然后你们就往那边跳，你要往哪跳？你也可以再往头，就是跳一个小小的地方就好了，随便找一个地方去。然后第3个，你们2个同时往内，然后你们你太远了，你没办法带路，对不对？对。还要改。对，没办法带路，下来，那你前面就要过来了，你要往前不能第一个望的时候，所有人是这样子，再来就交换位置，来原来的位置，好，原来的位置，来，你们2个帮我做，你们往后拿，往后跳，就是出来的时候定位是定点的时候，好来，这个时候，哇，你好远，你好远，过来的时候，你跟我跳出来，然后你往后面，你来这里，对，因为其实你比较不怕，对不对？我长不要来，好来，对，然后因为他们2个要追。